我们这次的创作其实也是一样，去试着结合这个生物性的循环，也就是竹子的这样子的一个构造，那跟工业性的循环，也就是旧的衣物，去让他们去做一个交织，这样子的一个创作的历程。那希望让同学们去理解到底这些我们生活当中其实有非常多这种循环的材料，不管是从土地里面长出来的自然材料，或者是从工厂里面生产出来的这些织品，那它其实经过一个艺术的创作之后，它都可以有一个非常美丽的一个呈现的一个方式。我觉得这次编织的过程，它其实有学习到传统技艺衍生的过程，然后跟这个竹子学学亭它的这个意象非常相近，那也是从这个自然结构生长出来。但现在因为我们是用这个旧衣服的这个回收材质去利用，那它其实也是一个我们随手可得可以获取的材料。那衣服也跟我们人的身体非常的贴近。那因为就是像这样自然的素材，然后去到我们身上，然后又再把这个旧衣服回收再利用，然后它似乎就是又变成一个回归自然的这样一个循环。我自己是第一次修创创工坊的课，然后我觉得那时候是看到，就是学校里面知道很多这种竹子的公共艺术，但是一直没有机会参与，所以就觉得刚好有时间，然后就很有兴趣想来试试看。然后编织就是我一直蛮有兴趣的东西，就是手作课程，所以就很心动就来参加。就觉得就是足够艺术在学校里面突然出现，然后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它怎么来的，然后可是在这里这么久之后，好像又觉得是陌生又熟悉的感觉，然后刚好有这个机会可以不只是可以认识跟接触之外，然后还可以进行创作，就感觉自己跟这个学校里面的艺术品没有这么的陌生，所以就觉得大家来试试看。这次工作坊就是很意外，大家在编织的时候都很陶醉，然后因为大家也是一刚开始学捻绳这个技法，然后没想到大家非常快速的上手，就几乎就是一下子就可以掌握到那个捻绳技法，然后开始一直编。那在解构这些衣服之前，也有请同学们分享自己的衣服的一些故事，然后他们也是可以从这个分享的过程中学习怎么样去分享自己的一些生命故事吧。我觉得这次的让我蛮印象深刻的，其实会回到同学们很快的去进入到那个状况，就是说虽然都不是艺术科系的背景的同学，但是他们很快的去熟悉这个一个新的技法，同时开始蛮容易的就进入到这个艺术的思考的范围，包含说如何去跟现有的一个公共艺术或者是一个装置艺术的一个作品去做一些对话的关系，所以到他们现在其实10个多个小时之后，已经开始在试着用艺术跟艺术对话，我觉得这是令人蛮印象深刻的一部分。